肉的速度，我觉得三天来讲算是蛮快的。那先给大家看一下今天的日期，7月2号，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长了一个巨痘，经过我的好朋友推荐一个好产品跟大家分享，这个森田药妆的水杨酸净化焕肤乳，看看我这个大痘痘哦，还有脸上这个。那接下来我要连续使用3天来实测看看它的效果是如何。今天的日期是7月3号，那来到我们使用森田药妆这个水杨酸净化焕肤乳的第二天，可以看到我这一边这一颗痘痘其实已经消肿很多，但是还是有点红红的，跟昨天比起来已经不会痛也不会肿。那在脸颊这一天这一颗还是已经几乎完全不见了。那我们接下来第二天继续使用这个，稍微把它推匀一点，接下来就等第三天，我们看看我们的痘痘会不会完全不见。今天的时间是7月4号，用森田药妆水杨酸净化焕肤乳的第3天，这样子摸起来是已经平掉了，没有突突的感觉，不会痛也不会肿。然后在色素的部分就是已经基本上已经不红了啦，出门就随便补个粉就很 OK 了。我是觉得它非常的好吸收，那消痘的速度我觉得三天来讲算是蛮快的，所以啊我觉得我的3天实验算是成功啦，正在。